活到66得花多少钱？各位，跟您各位可没关系啊！不对号入座不代表全国人民，不是正常的北京市民生活标准，没有任何的讽刺内涵、影射、鼓吹阶级对立，不准确、不精密、不严丝合缝，没算你指数、通货膨胀，纯属个人经验主义胡说八道，就图您乐一下，点赞收藏。最重要，我就随便算个数，我可什么都没说。我在北京，现在这么活着，66过生日当天死。得花多少钱？我心说那还不好算呢，一个月就算您5000块钱啊，792个月，一辈子不到400个 W， 这还准花不完。各位不准确，您这叫零花钱，合下来166天，在北京啊，嘿嘿。屁也不顶，2顿外卖就80，一杯咖啡就15，除了吃饭喝水点外卖还得奶茶够过成长吧？是不是去个健身房，动不动再逛个大超市，电话费、网费、视频平台费、通勤加油费，一包华子27，一场电影30多，买根冰棍7、8块，一瓶可乐5块5，166一天，也就是勉强维持温饱，而且还不能这么简单粗暴。您22大学毕业以后，一个月5000，您打小上学谁给您发一个月5000去？打您老生气，胎里钱咱不算啊，我也没生过孩子，我也没算过通胀，小时候具体花多少钱我也记不住，先凑合这么算着。1岁到3岁，您的奶粉、奶瓶、尿镜、尿布、婴儿的鞋袜、衣帽、床车、辅食，一个月1000不多吧？3年36000，3岁起上幼儿园，一个月500学费，这是18000。小学6年，中学6年，学费我不知道啊，加餐、午餐、补习材料，一个月交到学校500不多吧？12年才54000。万一再学个琴棋书画、马术、冰球、电脑编程、艺术、无人机都学不起，学快板一个月起码500。上中学、初中补习班、高中请家教，学习不好，我们小时候叫择校费，摊下来一个月1000不夸张吧？还得买衣服、买鞋、买平板电脑、小天才、电话、手表，出去淘气堡、游乐城、乐高玩具、泡泡玛特、小马的保利、奥特的卡游啊！15年每个月1000的娱乐费，12年一个月600的零花钱。没给吧？18岁上大学便宜多了，学费3000，4年才12000，再加上我又争气，长到18，一共就生过10回病，一次就花2000块钱。22岁大学毕业，不考研，不出国，不骄奢淫逸，不好逸恶劳，顺利找到工作，反正基本上差不多514400。说这时候可以算一个月5000了吧？别着急，花钱的时候来了。结婚的彩礼10万，女孩嫁也差不多，办婚礼、拍婚纱、大钻戒、做西服又15万起。爹妈在咬牙买100万的房，现在看着还可以，那也就90多个平方，装修30万，家用电器10万，都扔进去了。一看。家徒四壁，是摇账号租也得弄个车吧，4万不就连得要个起码20起。说开15年眼瞅报废了，好死不死摇账号来40多了，还再花30换一个好点的，买房子、结婚、买车，620万人民币。问题你说结完就完了吧？还得过日子。一个月5000吃喝拉撒，咱刚才可算了啊，22开始到66岁零1个礼拜过头期，44年528个月，264万。5一、11春节平均多花2000块钱，发红包、买年货、买火车票回老家，44年132个节，一共是26万4。物业费1年4000，水电煤气维修管理、车位暖气费1年有4000，44年是35万2。车险保养1年3000是12万3。人缘不好，我就10个朋友，这10个朋友结婚、离婚、生孩子、满月，随礼一次1000，一共1万。说谁也不能万事不求人，就求个人5回，每次2条和天下，一共就1万。说我身体还不错，到死之前一共就有个10回保卫，就那个医保卫就一次1000就1万块钱。当然我活得一般，但是又希望爹妈长命百岁。从他们65起到100，我一个月每天给他们2000块钱，这才84万。以上这44年纯为了活着，424万9。再往后的钱就能省了。年轻人谈恋爱，谈3年1个月啊，咱们就算就多花1000块钱，3年3万6。一辈子旅游22次和2年1回，摊下来一次1万，这又22万。9年买一次电脑，5年换一台手机，5台电脑10台手机1万一台，一共就15万。我也得有点爱好吧，游戏机、游戏卡、自行车、运动相机、户外的配件，一辈子花10万块钱。不多吧？每当午夜梦回，冲动消费，点了烤油边，交的智商税，一次300，每年10回，440回，44年花13万2买亏吃，不夸张吧？还有这10个倒霉朋友跟他们打牌、吃饭、喝酒、抽风，平均一人1年1次，一共是440次，13万2，维持友谊。不过分吧？最后再加上从25岁起不能说的钱，美容、微针、SPA、瘦身、按摩、洗澡、念酒、唱歌，一次500，一个月一次，一辈子492次。这辈子为了爽，我一共花了101万6。就这么一算啊，生下来到毕业51万4，买房、买车、结婚620，活44年420次，爽100整。我66那年死，成本一共是1197万9440，45我也没怎么着，我们花1200万人民币。我才挣多少钱？我花了1200万人民币，一天花500，一个月花1万5，一年花18万1，这还没算有孩子，我他妈可挺贵呀！以后谁再敢说我贱不嗖嗖，我把我这表啪压脸上啊！我运气好，我能干到65，干43年，月均到手2万3，才够我活下半辈儿。我到现在到手都到不了2万3啊！运气不好，下个月裁员，就凭这工作这13年，我得一个月挣7万6，我才能撑到66岁死了。我去年年终奖都没7万6啊，我还琢磨啥65不65，我先琢磨怎么活到65吧。一定有人说，哎呦喂，你还真有钱，你还真能嘚瑟，你大房子住大棚开着，你哭什么就在北京土生土长，你跟我装什么逼？都是爹妈给的，你不知道省贴着脸跟我这制造什么焦虑？确实，我活得不算节俭，但是绝对不算奢靡。其他的地区我可能不太了解，但是我这个年纪，我这个环境，就这个数算的只少不多。我做了10几年 PPT 了，绝对不算低收入群体，但是真算出1200万，着实让我倒
出一口凉气。就北京这个物价，前面那50万，我妈花的省不下来，回来那420减也减不了多少，1200里只有1/12是纯为了我自己，那剩下那1半多都他妈上哪儿去了？我在20到30那10年里，突击花了我人生中最大的一笔钱，我人生中1半的钱，我一辈子生活的钱，我都不知道我拥有过的钱，我都不了解什么概念的钱，我怎么没觉着爽呢？一定是我价值观有问题。嘿嘿，谁也别想好。